我看你们装备是世界级啦。哦，这个是女子加级的，这个。但是他们有那么有带这样久啊？你一直在看球，我就说可以给他们零分啊。木森King Channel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Jim 庄敬义。Yeah， 最近大家看我们的影片，就是吃到我们都有一点点发胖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刚巧最近就跟 Mai 参与了他们的这一个麦好玩杯羽球团体赛，这样 Jim 跟 Bernard 呢就有份参与的。这样与此同时，不如就趁这个时候好好做下运动喽。我们来打羽球。我跟你讲，我是第一次穿羽球鞋，真的假的？我没有穿过羽球鞋。你有打过羽球鞋？我就是这样，我们拍过，我打过了，就是那种哦，我去场打也没打多几次了，但是这一次我真的是哇，而且是我刚刚在那里，我人生的第一把羽球拍。哇哦！你买羽球拍是这样子的？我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导演送的。今天去跟导演打的时候，他讲，我就跟他讲，哎，这个球拍很好用，他讲 OK 了，送你。哎呦，导演。所以今天当然除了我们两个之外，我们还有我们两个各自的团队啦。因为我有我的队，他有他的队，等一下跟你介绍到底我们的 leader 是谁。还有我们有教练哦。所以我们今天是来做什么的？练球。哦，所以是以友谊赛的角度一起练球。是，我们来联盟。是，因为我们要让到卖这个野球赛呢，对，看一点。对，大家要留意，10月份就会比拼了。对。而且我也希望决赛会是我们两个 team。讲真的，是吧？在中国 DJ 里面是最有潜质的是，就是我们。敢讲啊！哆瑞咪发嗦啦 ，T 还没有来。我们教练都在这里啊，警卫。嗨。嗨，哇，你走音啊！嗨。我觉得警卫很帅的哎，其实。帅气。以前电视机看他比较肉一点，可是真人哦，瘦哎。而且他越来越像指甲，你们对得多是吧？我当作是称赞了哈。因为指甲对我来讲，收吧，没有颜值担当，只有身材，颜值真的是不能。OK， 那我们还有另外一教练，我们有佩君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哎，怎么样？这一次你的 team 是哦，分的是你的副队长。是。肯定赢啊！真的吗？队长，快点进来，你可以认真点。对对对对，这个队长啊，真的够力。我一听到讲要打羽球的时候是，我已经是听了一个月半了。他没有一次 WhatsApp 过来跟我们讲说，哎，我们几时练球好啊？所以我们队是这样，我们有什么策略 ？OK， 你们策略是没有？你知道怎样干扰吗？约他们吃饭，然后我吃他们，让他们吃到肥肥。放药。我们除了我们三个之外，还有其他 KOL 会参与我们组。我们这组的 KOL 还有谁？那个人呢？哎，那个，很操练，他们 Gareth， Gareth， 你的队长不懂，你是他的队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改做小丑。Gareth 还有美心。本来我还想跟你联盟啊，可是这样听下去，应该算联盟。真的是算了，我怕他们拖累我们。但是你们怎样都好过我的队长。你的队长？他到现在还没有来。没有。请吃了你的队长，等下来到我们就要请吃。OK 啊，哦，你终于到了啊！打羽球了，你有打过吗？有啊，不要紧，现在脸很瘦是吗？没有问题，是 Emily Poon， 我们的 KOL 是谁选的？我们的 KOL 啊，这么有意见？没有啊，他们会打的吗？韩小爱还有那个林嘉准，林嘉准啊，嘉准这样是 OK 的。韩小爱我不懂，不用紧，因为我们这组的弱点是我。我们是分四组有战略的，然后在我们那组呢，我们要 KO 德荣、美安、Daniel 还有我们，所以我们至少排第三，我们不要排最后，就是要 KO Daniel 那组，这是我们的战略，我们的策略。OK， 我们今天过来这里呢，主要就是训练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也不懂我们的机制到哪里了。机制就是 level 到哪里。啊，所以我觉得一开始是不是要先 test 一下我们？我看你们装备是世界级啦。哦，这个是女子加级的，这个。新加坡一刀立刻送过来。哇、哦！你李宁兵，你的李宁兵嘛，这肯定好。对啊，啊，准准的。比较好。OK， 这样我们话不多说，现在马上开始先。来，我们说 testing 一下。哦。哦，他等一下哦。自然反应。哦。啊，可以打到球，不错。打一边，打一边，不要打两边。你不跟我打了，打一边先。他要看你的 test。哦，他有反应，至少他有反应，他会闪。哦。应该是你们那几玩躲避球玩到习惯了啊。我们已
片的嘞。大家不要为金威真的是很客气，这里所有的球呢是他是打给 Emily 的，你看啊，你没有看到金威一直在动，但是 Emily 是不用动了。OK， 你先摆那个回拍。现在就开始好好的教他怎样抓拍球。蓄力，你打你打的时候是前面两发力，从后面开始就蓄力哦。OK， 就长下来。啊，你不要这边那么费力哦。这个要提前。喂，很像会打这样我们呢，跟我讲没有打球。刚才学的吗？哦，跟你讲，我们是冠军队伍了，一定是冠军了。我对我的队员很有信心。你的队长没有输，我队长什么都不会了。教练，我问一下啊，很像我们防守的话，是不是要蹲越低越好？要有一个中心，不能站直直，也不能太低，可是就是要有一个。哦。这个所以我要教他 defense 中又有带一点 attack 的东西。会有这个，因为我一直 defense 的话是 defense 是拿不到分数的，所以他今天教我的东西呢，就是防守的立刻 counter 啊。明白。所以今天我们是从技术层面，我们先磨一磨我们的基本先。是，我觉得磨基本先，因为呢也不用去 form team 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还有其他，听说这个 radio show 里面呢，还有是其他的那些观众，对观众也可以进来参赛的，对。这样一起来参与也是跟我们一起 train 的嘛？好像是一起。哦，我们还要去跟他们 train 啊。哎，白德威跟大家讲一讲啊，我们现在打这的时间是 after 了两个教练哦，是有了他们的 intensive training 才过来第二场的，所以他是没有用100%来跟我们打的。所以我们现在会开始练杀球，然后练了，等下我们来一场比赛。警卫，要不要点评一下不上厅的这个球技？刚才他有说一个够尖，然后一个就够很有力，因为他比较矮，然后我以为就是他有力，可是他球很平，是白，就是他没想到他是球。哇，他们在说的话我一点都不明白耶。是因为我就杀不死人的意思啊。哦，他嘞，我就有力，但是杀不够绝，啊、就会 out 哦。好，我们呢有 Hey Jim 还有警卫 versus 四个四大天王。阿哥，警卫讲阿哥，警卫讲阿哥，警卫的阿哥，真的，这个没有 edit 的吧？ Okay, 没有 edit， 就是说可以给他们零分啊。啊，可以。哇，拿一分就够了哦。二号 play。啊，你们打。喂，你呀，张杰。哇。哇。哦。就希望那个我的队友们可以醒一醒哦，尤其是我右边那个谁？讲啊，不要看，不要看 ，OK， 剪接师千万不要在这个影片他们选人之前放出去啊，因为龙不生一定没有人要进我那队。哇！啊！这网这样大打不打，他们打起了。哇！你缺严重，你缺。刚才这一分的时候是，我听到张毅。球顶不到，你这么鬼啊！我们两个人就打 Aaron Chan 属于是，我们拿不到一分，这我觉得还 OK 啊。好，
放进 ，gonna kill double。我们四个人打不赢两个，我觉得很糟糕。而且一个是打新歌，一个是打 double 的。对啊，哦、也对哦。他们都两个一起打赢我们。对啊，我们真的是输到太。你给我们冷静一下 ，OK？ 等下再跟他讲了。Thank you， 谢谢警卫。所以 OK 吗？我们今天我跟 Emily， 你觉得我们这个 team？ 快点这个团播出去，我们一定可以招揽更多人了。可是我觉得不上 king， 哎，他们应该是不 edit 这个 video 啦，我是怕没有出爆。出的，我们一定出的，一定出的。不要参加我队啊，我队已经赢定了，你参加他们啊。对。OK， 谢谢警卫，谢谢教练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拜拜 ，Thank you。你教练走了啊，看到你打的这样子。我的。你坐左边。Yes， 在那里应该是我的吧？可以给他，可以给我，可以给他。原来你基本规矩也不会啊？我不会，我也是哎。摸西。我跟你很像的。很痛很痛，因为我很大力 ，sorry， 不是整个拍进去哦。OK， 所以其实有时候后面的人也要看前面的人，看到他们有时没有让。OK， 谢谢我们的佩君姐姐，啦啦，今天来教我们。你觉得今天哪一个最棒的，还有哪一个最逊的？这两个都不错吧，我在我的队伍的三个都不错了，这个也在进步当中，我的队长。那这个看起来也是很耐力，所以很好的。好哦，我们会加油哦。好 ，OK， 来，今天我们木森硬拳呢过来好好练习聊。Yes。所以接下来这个比赛我们卖好玩杯羽球团体赛，所以我们这两队哦，我觉得我们现在面对的问题是什么？我们是同一个区域，是不是？而且我们是同一个区，同一个小组，这个小组里面啊、所以大家呢要看比赛的时候，直接看我们这组就够了。对，应该会非常精彩。老实说，星期六比较有看头。星期天的 B 组就是星期六的比赛，有娱乐，有搞笑，对，综艺还有实力。我觉得有 Emily 下场就一定很吃力，是，精彩，对。而且主要是我们这边有颜值，有身高，什么都有，全部都真的。那就换你，没错。好 ，Yes。打完了，两个走出来。我其实今天很开心哦。哎，我是觉得，而且有学到东西。就我觉得练习真的要有教练的，可以跟他们对打，我觉得可以学很多。没错，他们上球啊。所以跟一个比较厉害的人呢，一起去学习的话，是这样，你就每次来的时候你就进一步，一直进步，一直进步。然后我们为的是什么？就是接下来卖的这个比赛，对，就是这个好玩杯羽球团体赛。记得是每个 October 的每一个拜六礼拜，拜六礼拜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进行比赛的。OK， 是决赛应该看到我们的了。嗯，好，那也是我们影片 ，Thank you。喜欢羽球的朋友留言给我们切磋一下。哎，我今天会杀球了，哎，是啊，哎，可以约我们去打的哦。他就不给你杀就没有事哦。对，的确很厉害。OK， 拜。